是唐朝最强惧内宰相，用实际行动揭露婚姻真相。大人，快下去，被我家那位看到要出人命的。最近胆子肥了，求放过！走，叫皇上去。还敢退回来？美人和毒酒，你选一个吧。啊，我的妻！这是什么味道？这醋味大的朕都闻到了。没死啊，简直太好了！